普京分化北约的一个高招见效了，土耳其和匈牙利就严重的对外警告，谁敢动这个土耳其西天然气管道，那就是对我们宣战。欢迎来到张斌观察，我是张斌。最近啊，这土耳其这个总统埃尔多安和这个匈牙利的总理欧尔班呢，就先后就发出了比较强烈的这种警告，明确呢，如果是有人敢动这个土耳其西天然气管道啊，那便是对我们的宣战，我们一定会采取自己认为可以采取的一切手段，严厉打击。当然，他这个话并不是对着俄罗斯说的，而是对着那些想破坏这些油气管道的人说的。那这到底又是怎么回事？怎么突然又蹦出这么一个声音出来呢？那咱们就要看看这个欧洲的天然气管道这个布局了哈。俄罗斯天然气输往这个欧洲的管道这有好几条。你看这个最北边，这北溪1号、2号，这个是直接连接德国的。再往南呢，就有途经波兰的那一条友谊管道，还有呢途经乌克兰的。再往南就是经过这个黑海，从黑海海底过去到土耳其的这个所谓土耳其西管道这是为土耳其和南欧供气的。跟它并行的呢，其实还有一条这个南溪管道，是经过这个黑海，然后连到意大利那边去的。这是俄罗斯跟意大利合作的。那么现在我们再看这北溪被炸了，最近呢，这个途经波兰的那条友谊管道呢也出现泄漏。尽管波兰方面事后解释说这个不是破坏这是一个技术故障。但是我们只要联系到北溪被炸这事儿怎么想都怎么不对劲。最近呢有消息说这条土耳其西可能也会被袭击，这下是真把土耳其跟匈牙利给逼急了。这第一，这条管道它是经过黑海这样过来的。虽然说土耳其呢也是在黑海地区的这个势力还是比较大的，影响力也很大，它本身也是个黑海国家嘛。但是你再怎么说，这个黑海它还不是土耳其的内海吧，是吧？它对这儿的控制能力再强，那也不如那些北欧国家对这个波罗的海那一带海域的控制的强嘛。说如果真的有人要在黑海的水下要动手的话，你土耳其也真没有什么办法。至于说匈牙利，那就是危了，因为他们64%的天然气主要是通过这条管道经过土耳其转过来的，一旦出问题的话，那可真的是要命的事情。这第二，你看普京他为了分化这个北约，更是为了他自己天然气向欧洲的这个销售就和埃尔多安进行了会晤。普京就表示呢，要在土耳其建一个输往欧洲地区的天然气这个枢纽站这个其实就意味着俄罗斯在欧洲的能源布局的重点开始转移到土耳其，这对土耳其来说可是个大红包你看土耳其呢，它可以直接获得天然气。如果这个土耳其西要是被破坏的话，不但土耳其自己的天然气需求会出问题这过路费它也就泡汤了。所以土耳其一听这个东西，它肯定急我们看这个俄乌冲突以来呢，有些事情已经完全没有底线。你就比如说，谁会想到有人去炸这个北溪管道俄乌冲突去动德国干什么呢？炸北溪不就等于剥夺了德国的这个能源自主权吗？这可是非常狠毒的一手这就能掐住德国的脖子。可是他就是炸了吧？现在德国民众有超过90%的这个人，他认为炸北溪这件事就是英美联手干的。可是这事情呢，你根本就没法证实你没有什么证据能够说这就是英美干的而且就算是知道内情的，也不敢说你看瑞典那边的调查，他把俄罗斯排除在外。丹麦就说了，在调查来调查去之后，说这个北溪被炸的这个调查这里边的内容涉及到的一些东西它是太敏感了，他都不敢向外公布。很显然，这个炸北溪，然后呢再破坏这个友谊管道，然后去动土耳其西，这就很可能是一个巨大的能源破坏计划这都已经不是什么阴谋论的事情了，而是明摆在那儿的一个阳谋。幕后黑手呢，就是要破坏欧洲的能源自主，从而服服帖帖的被控制。土耳其、匈牙利现在是高调的警告，应该也不是空穴来风的他们可能也得到了一些比较真实的消息，所以他们要来打一打这个预防针。他们真的是觉得这危险度真是越来越大，这种事真有可能发生，所以现在提前发出警告，也算是事先做一个威慑，不能让这种事情不断的发生，没有什么反应。俄乌冲突的这种外溢效应正在逐步的显现。如果欧洲它不能自主解决自己的问题，任由美国牵着鼻子走的话，那么北约和欧盟就可能会出现分裂。现在土耳其和匈牙利的这种严重警告呢，就是一个强烈的信号。